Heat Pump 不就是中国的空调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硅谷天际线建设的 Victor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我身后这台的设备，就是当前美国越来越流行的 Heat Pump 热泵系统。很多华人看到这个系统啊，这不就是我们中国家里用的空调吗？我的回答是，可以这么理解，并不完全一样。为什么呢？其实啊，很多中国家庭10几年前装的空调，它就是冬天制暖，夏天制冷。工作原理上来说，它就是用的 Heat Pump 的这个技术，是把热量从一个地方搬运到另一个地方来，而不是像电暖气那样直接把电转换成热量。所以从技术角度上来说，很多家庭啊，在10年前就用了 Heat Pump 这个技术。真正发生变化的是在美国。过去啊，美国大多数家庭都是2套设备，冬天用那个 gas furnace， 夏天用 air conditioner。现在呢，美国越来越多的家庭在新建住宅的时候呢，都是使用这个 heat pump， 一套设备同时完成制冷和取暖，且不用烧天然气，全部靠电力驱动。大家再看看我身后这台设备，这是一个 regular 的这个 heat pump 以外，它还有一个 inverter， 就是我们说的变频技术。以前的这个老式空调呢，有2种运行模式，要不就运行，要不就是关闭。室内温度高了，它就拼命的工作，一达到温度了，它就关机。这样呢，仅这个室内的温度啊忽高忽低，且呢，机器启动的噪音也非常大。现在变频的 heat pump 就不一样了，它会根据室内的温度来自动的调整压缩机的转速，需要的时候快一点，不需要的时候慢一点，始终保持在一个比较稳定的运行状态。所以它有几个比较明显的优势。第一点呢，就是省电，第二就是运行噪音更低。这也是为什么越来越多的设备使用变频技术。为什么美国到现在才大力推广 heat pump 这个技术呢？我认为啊，主要有3个方面的原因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更节能；第二就是更环保。加州啊一直在推动这个住宅电气化，减少对这个 gas 的使用。所以呢，它这个 heat pump 技术呢，也符合加州的这个发展方向。再啊，就是政府有补贴，很多符合条件的项目都可以申请联邦和州的电力补贴。不过我也提醒大家， heat pump 并不是随便买台机器就能装上去了。装之前啊，要综合评估整个房子的情况，比如房子的保温性能怎么样啊，房子以前的这个风管啊能不能继续用啊，主电箱是不是要升级啊，以前的老房子都是100安培，是不是要升级到200安培啊。建议啊，在设计阶段就把 heat pump 给考虑进去，不是等建设完成了在装修阶段的时候再改，那样呢就造成了成本更高。我是硅谷天际线建设的 Victor， 如果你准备在湾区做新建加建，欢迎我们来聊一聊。我会持续分享湾区建筑规范、装修规范以及湾区的房地产发展的趋势。让我们下期再见。